粉丝花3万块钱买下当年落地30万大众途观，仅仅行驶5万公里。由于打扰不了，加到了科技与狠活，发动机内部全是油泥和积碳，回油孔全部堵死，还伴随着烧机油、底盘各种异响，因此决定花费1万块钱打扫重造，重回巅峰，陪伴粉丝再开10年。话不多说，开始观看翻新全程，分离发动机。专用工具拆解正式。分解完成，还好没有拉缸，超声波清洗干净，全部使用原厂配件。开始组装。和主机厂同步作业指导书，螺栓防错紧，双轴拧紧同步设立，拒绝中线变形，螺栓打紧90度。测量曲轴摩擦力。发动机变速箱与车身完成一体化组装，更换差速器油，锁紧扭矩。哥哥，我跟你说，这没油。这油不是多得很吗？准备完成，这样的标准能达到你的要求吗？